炸罐萝卜。啊，你以为我是想玩炸罐萝卜，我是因为这个作者叫女明星。 Nice。 叫炸罐萝卜，为什么给的植物不是萝卜，而是猫尾草和导香剂呢？啊，可能是因为是我在最受好评里面挑的关卡，所以这关真的很简单，有手就行，纯纯的捏僵局。一般来说，这种简单的关卡就是最受欢迎的。Nice。 为了证明我的想法，我又在最受欢迎里挑了一关，请欣赏妾身的舞姿。哦，这名字真有意思呀，不知道是谁来让我欣赏一下舞姿啊。啊，玲珑草有什么好欣赏舞姿呀？难不成是让我欣赏僵尸的舞姿啊？男一的舞姿有啥好看的？等等，不对劲，完蛋，我把雷龙不是三乘三的攻击范围给忘了。尬住，这些僵尸都直接雷龙在正面攻击的时候附带蹭到了一点伤害。现在好了，只能看着脑子被僵尸吃掉了。把雷龙都中对位置的话，男一根本不是对手。但我也没看到什么舞姿，标题党实锤了。请来看戏，这关也是最受好评的。小鬼离舍什么剧毒吗？动物一碰就没，还没吃呢，完全就是碰到就没，靠近就死掉。这关还有点意思，虽然很简单很轻松。Nice。来玩最后一关最受好评的吧，笑傲江湖。山竹居然是一个发育的植物，那东西还会表演呢，但好像不是很厉害。来带植物救一下。 Nice nice， 星星果然清场啦。我的妈，这僵尸来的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记得给小蛙打连哦。